浣纱心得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这个现在是冬天，冬天浣纱呢确实需求量很少，但是如果可以的话还是夏天换更好，因为这纱线呢就是冬天呢不会特别紧固在一起，夏天呢有高温把纱线给软软的，跟纱呢就特别的完好的融合在一起了。现在冬天换呢就是只能是试图给它弄得很紧，正常来说也没有问题，但是夏天呢可能更容易一些，让它这个结构更坚固一些。对，就是这点分享啊。 OK， 这个 case 呢是在 Misaga， 这里有一个 condo 的阳台纱窗，客人买了新房，然后这个呢就是破掉了，然后今天过来把这个纱给换一下。好，现在这纱呢就换好了，好 ，OK。